Hello everybody， 欢迎回来我们的频道，我就是 Dylan。 Leslie 在这边，今天我已经到了 KL 机场了，我们在 Family Mart 来看这些东西。 Kimchi Cheese Onigiri 6.4 哦，好像在外面比较便宜，7.1一粒，会贵吗？算贵哦，其实这个很好吃，这个泰国饭，Spicy Thai Basil Chicken Bento， 11.4毛。后面有人要买东西，哎，他有卖那个 Vitagen 呢，这个不是泰国的吗？你看，哎，真的是泰国的不？他没有放价钱呢。哦哟，哇，9.4哎，好像比较贵啊。Protein smoothie， 哎，我们的 bag 没有人看哦。我们的 bag 没有人看，我去看回 bag 一下。哎，有人还钱了没？这么快？哦 ，OK， 我还以为你已经要还钱了。Funima Bakery。Almond custard almond 4.7，spicy chicken cheddar chick， 哇哦，哎，他没有写意大利面多少钱，没有哎，没有价钱哦。Spicy Aglio Olio 14.12，虾肉，哎，应该要吃面包吧？面包？那边的 sandwich， 你看这边。我对这个有兴趣。好像很好吃这样。哇，这个对，7.1，好像很好吃。包装吸引了我们，都买可以，买了在车里面吃。可以。然后它有面呢。Noodle series。Original 咯，我觉得。哦，只剩下冬阴功，你 OK 吗？可以，都可以，吃都可以。晚上的11点，我们 check in 了。这个我们这个叫什么？怎么了啊 ？X， 我忘记叫什么名字了，他的名字比较奇怪一点，我会放在 screen 那边给你们看一下。很美的一个 Airbnb。它是我们 book 的这个是 two bedroom 啦，一个 queen size bed 跟一个 single bed 的 unit。等一下我给你看一下这个 apartment tour。哇哦，它这个是 OK， 这边大门那边一进来，这边是它的 kitchen and laundry。不是它的 icebox。icebox 是在这边？哎，这个应该是这个来的。不能开的哦。哎。OK， 然后这边是他的厨房，厨房它有一个 induction cooktop， 然后一个 L shape kitchen， 然后这边啊，就这样不可能，是一个玻璃，然后所以你煮饭哦 OK 啦，它 design 很美，冰箱在这边，它 built in 这种 integrated 的冰箱，哎呦好大声哦，都没有 soft close， 哎，怎样开啊？按了哈，怎样开啊？八了，OK 啦，还满了，等一下 ，OK， 就是它没有 soft close 啦，其实，然后它的 freezer 在下面，所以买冰淇淋都可以 ，OK， 然后这是我们的客厅，这边有一个很美的 alarm system 这样的 system， 然后客厅 ，OK， 给你看一下客厅在这边。它的 view 真的是有 KLCC Tower 哦，等一下给你看一下。然后这边是
我的房间，我今天睡一个 single bedroom， 它有一个 sliding 这样的 bundle 啦，一个 single bed， 这边的 view 哦，也是可以看到 KLCC 的，等下我再给你看吧。然后我是一个 single bed， 哦，然后你看它的壁橱里面都是有灯的耶，好漂亮哦，好漂亮，好漂亮，好漂亮。OK， 这个我的房间就看好了，就去看一下。洗手间，哇哦，洗手间也是很漂亮。这个是那个两个女子睡的 master room， OK， 它的地板其实也是很美的，看不懂看得到吗？呀，你看它的地板是这样的，跟我们每次看到的蛮少见的啦。OK， master room 这边也是可以看得到，哎， master room 反而比较 block 哦。可以啦，也是可以看到 KLCC， OK， 然后他自己的主人房的厕所、洗手间，哦 ，OK 啦，也是很漂亮。你看，整个都有灯光哦。然后他的 shower 是这样走下来的，会下两层，哇，很美很美，很值得啦。我们一个晚上好像才230多块这样罢了，所以是很。蛮便宜的，我们三个人住的话 ，OK， 现在我给你看一下 KLCC 的 KLCC 的风景。你看 KLCC 在那边，所以真的是会看到哎，你懂了？每次我们 Airbnb 他们都会写哦 ，can see KLCC， 不过每次都是看到上面那个 tip 这样，我们这个是看到整条哦，所以是 not bad not bad。OK 啦，这样我们现在要吃我们的宵夜了。宵夜就是吃 Family Mart 买的东西，杯面 ，sandwich， 哦，什么东西露出来？酱油哈，嗯 ，kimbap， Fatima Bakery， 我们买了很多，买了很多啦。The next morning。OK， 今天是 day two， 刚刚睡醒，我就赶快 update 你们一下，因为我好像没有讲到我们这一次来 KL 的行程啊。我们来 KL 是一个5天4夜，第一个晚上会在 KL， 第二个晚上会在怡保睡，第三个晚上会在垦丁，第四跟第五个晚上我们又回来 KL 咯。是吗？类似这样啊，第一、第二、第三、第四。类似这样的行程啊，我们 KL 下到我们 KLIA2 来我们这一间叫做 Expression 的 Condo， 我们是用 Grab 来了，然后在第二天之后我们会租车，我是用有一个 app 叫做 Soka， 这一个的概念就是你自己去租那个车，然后那个车的时候开那个车门啊，都是用电话那个 app 啦，理论上是很好。不过我现在听到很多的 online comment 讲越来越差啦， but hopefully 我们租到的车是好的，也租得到啦，因为我租了 Honda HR-V， excited 要驾啦。我们今天的行程现在才早上6点多罢了啦，就是要驾去怡保了咯。 Family Mart 的 sandwich7块多，我们昨天买了 Family Mart 买了100多块。哦，我嗅到了咖喱饭。我们住的这个 Airbnb 很好啦，就是 typical 什么都有，这样有厨房，有微波炉，会很烧吗？哦，很像很好吃啊。OK， 哇，你看这个是咖喱 rice， 还有什么？来。这个放过来桌上，哦，然后给你看一下早上的 KLCC。我们在这边昨晚很好睡，然后看一下早上的 KLCC。哦，在那边 ，OK 啦，也没有很多烟雾这样的感觉啦，不错啦。以前我们每次想到 KL， 我们那边人就会觉得很多烟雾，不过 OK 啦。就很好，我跟大家讲嘛，哦，然后职业病来讲，我已经 check 了这样的 unit 大概要多少钱，
两个房两个厕所的，在这个 Expression Suite 哈，它叫 Expression， 我就觉得很奇怪。Expression Suite 这个屋子是要这个 condo， 我们现在这种 unit 啊，要卖680,000这样啊。OK 啦，我觉得如果我是住在 KL 来讲，我觉得是蛮划算的 ，I think 啦，因为它地点真的是住在 KLCC 旁边，然后这边还其实还蛮多那个花园这样的不？很多人的私人地这样，你看，哇塞，你看全部都是地耶。我可以 imagine， 我不能 imagine 那一个地要多少钱。喂，怎么你按那个 microwave 这么久？因为我会用。就下面按一个30秒而已，来，最下面一点啊，对，啊 ，OK， 就跑掉。是那边那个饭已经微波好了，好了，这样我们就要吃一下我们的 breakfast， 然后就要走路去拿车。我们的车的地方应该是，在哪里了？应该是在那一边吧。所以我要从我这边走路过去那一个地方那边拿我的车。等一下再 update 一下吧。哇哦，龙虾的 crab stick， lobster flavor crab， 这就是大条的 imitation crab meat， yeah， 哇哦，然后咖喱饭，哎呀，你帮我开一下，哒哒哒哒，嘿 ，barbecue 了，我上一次唱那首歌。抖音歌，不是，那是 TikTok 马来西亚歌。哇，咖喱 rice， 咖喱 rice， 这个叫 omu rice。好了，现在就吃早餐呗。今天的天气很好，然后我们现在从我们的 Airbnb 走路去对面那一个地方，叫做 Sky Stadia， 这样是吗？那一边会有我们的 HRV， 现在我们像游客这样走路哦。我的头发用戴森吹了，好像比较滑这样的。好热。哇，我在 KL 的街头 vlogging 呢，空气也很新鲜呢。我们这边走路过去是要8分钟啦，现在就继续走吧。我们走路到来这边应该是 KBJ 这边吧，这不是 KBJ， 是那种心脏中心。我们来这个 My News 这边 reload 我们的 Touch and Go 卡啦，然后我们要去拿车了， finally 要去拿车了。 One hour later， 我们刚刚有一个很差的 experience with Go So Car， sorry， 一方面也是我这边的 mistake 啦，因为他那个 booking只否有一个很高级的 condo， 然后那个只有那个 condo 里面的人可以驾而已，他那边有写啦，不过 OK 啦，这是我这边的 mistake， 不过他的 customer service 完全是 non-existent， 没有人 reply， 也没有电话给你打的那一种。然后我们现在又用了另外一个 app 叫做 GoCar， 这个呢也是差不多这样，你可以用那个 app 来 book 那个车，然后去拿那个锁匙这样啦。所以我们现在要回我们的 hotel， 然后 check out 咯，然后才要去医保。已经是10点了 ，OK 啦，慢了一个钟啦 ，OK 啦。哇啦，我们租车租到，burn掉500块。第一，我们现在回来我们 hotel 租了这辆车，回来我们 hotel 要 check out， 然后就是这样啦，就是总之是亏了500块。因为那个死鬼售卡啊，也不能怪他啦，一般是我的问题，一般现在他们完全没有 customer service 有 reply 你的，所以完全不能把盖啦。那时候我们 book 了过后，其实在 online 有看到很多人讲他不好了啦，现在 but anyways 就是一个500块血淋淋的教训啦。我们现在才真正回到了 hotel， 已经10:20了，要 check out 的话也很容易啦，就是把 key drop 回去罢了。我们的 first official lunch 在算是怡宝啦，这个是叫做甘巴金宝。我们在这个金宝游记正宗面包鸡酒楼，
然后这个是它的招牌菜，很像会很好吃啦。我们驾车从 KL 驾了差不多两个钟吧，来到这边，然后刚刚好吃 lunch 了，其实已经是一点了啦，一点十三分。哇哦，咖喱面包，已经 bake 在面包里面煮了的。我们吃饱了，吃饱这个油鸡的什么面包咖喱鸡这样啦，很好吃。哎，多少钱啊？39。哇，这么便宜耶！我们一直每次因为洗码价钱会贵，其实贵就是我们美里贵不了了。我要带你去美里最贵的地方，我们过来看这一间店。我们来到怡保也是看到富丽华，你看这个街是不是有点文莱，然后有一点干崩那种感觉啊。好，我要start一下我的车了，我的车是没有锁匙的，然后我们是用 app 来开啦。我们现在在这个 Kampar 金宝的 Disneyland。Disneyland 的话，我给你看为什么它叫做 Disneyland， 看得到吗？哎呀，看得到吗？你看它的屋子全部很有 Disney 的感觉啦。Disney， 它一整条街，然后两排店面，还有我这一排，都是。Disney 风格啦，哈，看得到吗 ？Disney 的风格，不过很可惜的是，它已经荒废了啦，全部店已经炸了，只剩下 Party Pribumi Bersatu， 就是只剩下那个罢了，哎，那边那个，其他的都已经炸掉了啦。然后我现在在路边 vlogging， 然后有车也是看着我，你看那个车的，哇，那是谁？那个是那一点都不出名的 YouTuber 吗？OK 啦，还蛮美的啦，拍照一下。如果是骗人的话，还蛮骗得到的。OK 啦，打卡一下。我们吃着豆腐花，烧的豆腐花。很奇怪呀，烧。喂，那边，哇，哎呦，哎，有房间的吗？还是我是睡沙发椅的？哎，哦，你的房间有，来这边有。紧张一下喂。哦 ，OK 了。我还有一点饱。有车喂。月光河，附近面我们有的不是？没有啊，
还有一个是鱼面，皖南河鱼面啊，就是看一下我们试一下好不好吃。现在才六点的，已经蛮多人了啦。有了，横的是 for YouTube， 直的是 for Insta。和谐，哎呀，小霸王。哇，全部人买这一件呢。你买什么？一个而已。两个。Lexi 买什么？喂，怎么嘞？我要买，有一个叫泡泡。买了很多，买了很多，看不到。OK 啦，我买没有很多啦，我买了差不多，哎，我刚才花了多少钱啊？三四十块这样罢了。哎，不需要啦 ，OK 啦。因为是觉得这边的东西价钱都比我们那边便宜啊，我们那边的东西都比较贵了。Oh no！